他是接受外媒的访问，外交月刊的访问，然后就说台湾有事，其他这个区域别的国家也会有事，这蔡英文讲的意思就是这样。你不觉得来你评论一下，其实在国际关系，像老师都知道我们在国外念国际关系，其实他这个 program 他的名字叫做 conflict solution 嘛，就什么意思呢？就是冲突解决才是领导者要必备的能力，不是在那边拍一部片然后往上飞之后哇我永不妥协，可是对于冲突的解决有没有任何的机制跟手段还有策略去降低这样子的一个紧张的歧视，没有，那你就没有这个专业可言。我坦白讲就是这个样子，就是你要转到事情的核心，就是我要怎么解决这个问题嘛。那这问题其实也来自于说美中在这个冲突上面的过去非常的尖锐。好，那其实台湾有点怎样，这乱就跑进来说哇我们好厉害我们好厉害，但是其实在大国之间的博弈里面，他们看的是大国之间包括这个美方啊英国啊等等之类的航母啊，当初还有一些法国那时候的这个军舰经过这个我们讲说经过这个我们讲说这个东亚这边过去的这种大的战略上面的冲突，人家所针对的是这个，还有未来可能这几天会出现的所谓的联合军演。是，那你今天这个蔡英文你是搞不清楚这个状况，你是都不知道这些事情还是怎么样，好，然后呢告诉大家说啊就是我们的威胁，然后呢这个弄了一部片子，然后企图大内宣去制造一种对立的情绪，可是却没有责任去告诉大家说这是整个东亚情势里面大的一个棋盘在做的演变的时候，其实你就是心里有鬼啊，好，你就是想要制造对立情绪，哎呀这个就达到我的目的了。可是事实上你如果不知道这些相关的连带的关系的话，那么基本上你对于解决这个国际关系来讲是没有什么帮助的。好，但是你让我补充一下哈，蔡英文在接受外媒访问，他提到如果台湾沦陷将是区域和平及民主联盟体系的灾难，好，这是我刚刚讲的意思。回来让你说解放军扰台，好，结果呢这个美国的官方是说美国深感关切，是用敦促这两个字。那这一次呢这个解放军机来，结果大陆外交部发言人华春莹呢，他则是说台湾是中国的台湾，轮不到美国说三道四。结果同一天56架次解放军机来了，他完全不甩美国，然后呢美国就继续加强语气说我们强烈敦促北京不要施压胁迫台湾。可是另一头你看到的白宫新闻秘书沙奇他说了什么呢？他说其实我们是有在私下接触啦，透过外交管道明确的传达我们的讯息，要来个私下接触的管道了。这个赖老师这该怎么解读呢？其实大陆的中方态度是非常非常的坚定啦，那可是呢对于美国好像其实根本无所谓，你们美国随便你们要怎么讲，你们又能如何呢？只能够说说话而已，刷刷嘴炮，是这样吗？我觉得大陆在这一次的一个军事动作其实是释放很多强大的讯息了，只是因为我们的国安会啊好像看起来是很不专业，所以他没有把整个情势分析正确，而且分发给各部会首长啊或者是给院长跟总统来掌握，看起来是有失职责的这种嫌疑啊。我为什么会这么说你看在这次十月啊这个中国大陆的国庆期间，我们看到这个飞机架次100多架次在这个地方飞行，其实这个有几个跟国际有关的关系。10月2号跟3号这两天，对，因为中国大陆的国庆是10月1号，对，那10月1号以后他们连续放7天的国庆长假，对，所以是大陆在欢度他们的生日庆典的时候，10月2号、3号，美国、日本、英国、澳大利亚、加拿大、荷兰等这6个国家就在琉球的西南方，是琉球的西南方这个地方就是等于是在于大陆的浙江跟江苏的这个岸的这个海域里面，那浙江跟江苏就是整个中国大陆非常重要的经济带，是因为长三角的经济带是从这个上海这样一直拉下来，这么重要的一个经济带，然后这6个国家在这个海域举行军事演训，你说对大陆来讲，他要不要要反制？那所以大陆在10月2号跟3号这段时间的反制就在巴士海峡，因为巴士海峡这个是一个咽喉，也就是说不管你到日本去或是到韩国，也就是你到东北亚要经过台湾海峡或是要经过巴士海峡，
然后你从南海经过巴士海峡，然后再往东走这个上去到日本，啊，所以巴士海峡是一个非常重要的咽喉，而中国大陆在这个地方是占有绝对上的优势，所以你看它的在10月2号、3号这段时间，就是在台湾的西南侧，那也就是台湾跟菲律宾的中间的那段时间，靠近台湾的这个 ADIZ 的地方举行多家次的军事演练，是这个其实就告诉你说我有能力封锁巴士海峡，所以他一方面给台湾施加压力，因为就在演习之前，日本的这些政客，包括他们的防卫大臣，就是安倍晋三的弟弟，也包括他的副大臣，一直说台湾有事就是日本有事，台湾的安全就是日本的安全，而且呢叫菅义伟飞到华盛顿跟拜登他们会谈，要拉这个拜登拉莫迪那个莫迪跟那个莫里森去介入这个台湾的问题，是换言之也就是说日本一直干这种事，同时在做军事演习，等于是向中国大陆秀拳头。哎，那可是日本，其实你看啊，这个大陆领导人也特别针对岸田文雄当选的日向也祝贺啊。可是呢，又日本又跟美国呢，你看好像又很友好啊。然后美国还重申钓鱼台适用安保条约，哦，还跟这个岸田文雄通话。我们好像感觉他们日本还是比较靠向美国。日本永远会靠向美国。哦，日本不靠向美国不行。是，也就是说日本不是一个正常的国家。因为日本从来不是一个正常的国家，所以它的外交永远要跟随着美国走，然后它本身的防卫本身没有一个自主的防卫力量，它的宪法也限制它，所以日本不是一个正常的国家的情形下，它永远抱着美国的大腿，而且它的美国大腿是抱得非常紧。现在的情况是上一任的菅义伟想把美国拉下来，想把美国拉下水，然后被拜登打了一个巴掌，所以那个黯然的那么回去日本也下台了。那现在是岸田文雄上来，岸田文雄基本上是比较稳健一点，那习近平礼貌上给你一个这个祝贺，是，但是如果说要搞翻了那就继续搞翻，因为中国日本在中国大陆眼中来讲，日本只是他的1/3而已了，没有看在眼内了。是，我倒觉得对英国了，这次是英国的伊丽莎白女王啊，很丢脸了。因为英国的莎白女王飞这个巴士海峡的时候，被中国大陆的解放军的军机在这个地方进行演训，这个实在是很难看了。因为已经第二次了，英国人哦，这个老脸哦，还是在拉，还以为是大英帝国时代，我是不太懂这个英国人。那老师，那解放军呢？因为有学者评论了哈，说这一次中共电战机排序在前面，轰炸机、战机、空警、500预警机依序排列，这个是代表编队打击机群啊。这个是一个作战态势，也就是说不是像阅兵一样，国庆阅兵的飞机飞过来飞走，那没有什么好可怕的。但是它是一种攻击的一个态势，也就是空中预警机在空中指挥作战，所以你会看到它的牌颜色。我们国防部公布出来的颜色，空中预警机，然后接着就是这个 F-16 的战风机，然后接着就是轰6K， 然后再来就是苏-30，这样的一个飞行的一种态势。苏-30是保护这个轰六，然后空中预警这个 F-16V， F-16 不是 F-16， 歼-16D， 对，它是要扫除这个空中的障碍，例如说它要反制雷达，然后破坏这个台湾的这个电讯的干扰。可是我倒觉得他在10月4号的那个56架次啊，除了对台湾以外，其实还是对于美国等他们在菲律宾海举行这个海上的操演，是有一种就是说我就直接拿你17艘美国的战舰，因为他们联合总共起来17艘战舰嘛，对，那这个是你免费送过来让我来打，练习打的一种攻击态势，那免费的。可是你知道一个航母一出来就是好几个亿在烧，那这么17艘的船在那边的话，三个航母战斗群，半艘日本的这个出云号的航母，等于3.5的航母战斗群，这个难得的机会让我来练当靶船来打，这个多愉快的事啊！所以为什么从对美国人来讲的话，他很担心擦枪走火。所以他先国务院先讲，可是大陆不理他，第二天再加嘛，第三天的时候你看那个白宫新闻秘书就跳出来了，私下管道，对，那就是说不要再打了，不要再这样子，我们已经有联络了，不会开火，那大家都不开火，那就是我也跟你当靶船了，你又能怎么样？
你还要怎么样？我给，因为事实上就是美国给大陆当靶船嘛。我的判断是这样子了。当以后军事解密以后，看能不能印证我的判断。